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大瓜。今天我买了只羊，这个时间我们回来煮烤全羊吃哈。乡亲朋友，来点肉。姑娘，帮我拿个盆盆来，找腌制。还腌制了，洗干净点嘛。要的啊。哎呀，用一把刀儿把这些地方给划点口口哈，但好腌制入味。再来大葱，再来辣椒哈。洋葱啊？还没放，我拿过来嘛。我去给你拿。再把洋葱也切颗颗哈，腌制里面去。姑娘，我来啤酒拿去。再来盐巴。喊嘛！一二三，我们水分烤干了，再给它刷点油。我们再给它搞点口口哈，比较容易烤入味。这边着，着了着了，今天烤焦了滴点儿，要烤点儿焦才香。再来孜然。再来辣椒面哈，出锅喽！一二一，一个人一个腿腿哈，没吃完不准走。今天不行，我觉得我烤的还巴适。就是香得很。哎呀，哎呀，你要吃啥子肉没？我自己来。哎呀，坐着吃，让我煎一下。来嘛，别客气哦。哎呀，自己来。哎呀，这一台好安逸。我的羊盆儿，你要不要？我这一块就好。来嘛。你先浇了外边浇里面放人呢。你今天是外浇里的嘛？哎呀，我的鱼丸那是没浇得很。哎，好香啊！等了两个多小时没白等噻。来排骨，来排骨上面那个好吃的。